咳嗽黄痰怎么回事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王雅娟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中医科副主任医师。如果出现咳嗽是吐黄痰的话，那中医就认为它是一个由热邪所引起的肺的宣发功能的失常。所以你看，经常有的人就是他跟他体质是有关系。你看多数人都是受凉，因为这个人平常体质是个平和的，他受凉以后是寒痰，或者他是一个虚寒的体质，那么他也是寒痰。但这个人平常都内火比较大，他虽然受凉了以后，他很快就入里化热了，然后就出现的是黄痰。所以他平常的体质内热比较大啊，就出现这个，或者他确实是受了热邪了啊。那么出现黄痰，一定要清化热痰啊。所以这个寒痰和热痰只是说他病人现在这个病邪上，一个是寒邪，一个是热邪，或者他的体质上他内热比较大，他很快就受了寒邪，他入里化热，他就变成黄痰了。所以一定要清热化痰啊。从中医上治疗是这样子的。